为了追他都做了什么事儿呢？用钱砸呗。鸟姐终于想不通，开始相亲了。今天我的相亲对象呢，竟然是一个离异大叔，大家觉得他怎么样？在评论区帮我参谋一下吧，是不是就是那位啊？他都开吃了，我没吃到哎，好与众不同。你好，我Jenny。我是 Golden。所以您是上海人吗？对。冒昧的问您一下，我明明跟您约的是午餐，然后我刚才进来的时候，惊讶的看到您已经开始吃面条了。对。还有必要再跟我吃这顿饭吗？也有，因为我是早上起来的比较早，去游泳之后，小伙子差不多有点垫一下肚子。那咱们就继续吧。好。前菜是一个主厨沙拉，鱼菜缤纷的。我觉得这主厨沙拉还不如我做的好吃呢。您是做什么的？珠宝鉴定师。那女生应该蛮感兴趣的行业，我们都是戴珠宝嘛。对。您给您前妻买的是多大克拉的钻戒？不是很大，是1克拉不到，99分，相对来说便宜嘛。看上去面子也大。您现在也相亲了，可能会找到让您中意的另一半。对。那您会准备一个多少克拉的钻戒给他？2克拉左右的。哇，有进步啊！想把最好的也就留给他们。想了解您的经济状况。上海属于中上等。我天哪，昨天的富贵来了，那了不起啊！对。那在上海有几套房？如果自己住的话，5套房。还有很多租出去的，所以其实表面上您是珠宝鉴定师，实际上您是包租公，是这个意思吗？差不多。剩下还有很多套在租是吧？剩下的也就3、4套左右吧。就您差不多有10套房子在上海。差不多。除了不动产之外，您还有收藏了很多宝石。您收的石头基本上1颗多少钱呢？总共那些石头也没值多少钱，基本上1颗大概10几万左右。您有多少颗？大概40几。一屋子的石头，1颗10几万，他是凡尔赛本赛。姑娘们快来看吧，Golden看不上鸟姐，你们也可以看看哈。凡尔赛本赛，来，赶紧吃牛排，一会儿牛排凉了。大概每年能挣多少呢？其实我也没算过，具体我能赚多少，只是每年可以足够我去旅游吧。就是吃喝无忧，财富自由。我今天碰上了一个我理想中的生活状态。您的兴趣爱好是什么？斯诺克。一般我们叫台球，但是本赛它就得叫斯诺克。收球表啊之类的东西。游泳，最近又学了航拍啊，还在打算有没有可能去考一个运动的那个飞行牌照。开飞机那种吗？开飞机那个简直太酷了吧！再买架飞机是吗？没有。如果我去海南有滑翔机的话，就可以飞一飞，然后看一下风景。有时候会去带团啊，考个导游证啊，想多一门技能，多点外快吧。您都这么有钱了，还在想多一个技能要赚钱？一技傍身不愁嘛。真是个上海人呀！我们北京人，但凡家里有点事儿，都不去干第2份活，所以财富才能积累起来。不断的要提升自己，在每一个阶段，你觉得应该做某种事情。我天哪，我又看到一个活榜样，就是人家里那么有钱，还那么努力。金主，咱先别忘吃哈，咱别耽误。我觉得他们家牛排还可以，你觉得呢？还可以。什么人会让您想追呢？气质比较好的女生，很大程度上面，一个女人的气质会影响你的后半辈子。究竟什么叫气质好呢？有一种书香门第的感觉。曾经有句古话说，你所看的书都在你的气质。是。所以我蛮欣赏有气质好的姑娘，稍微有一点外貌更加好，那就是会上头的感觉。我就很好奇，您大概有过几段感情经历？除了之前离婚，后面大概有3、4段吧。结婚之前还有几段？就5、6、7、8、9段呗。差不多。我想冒昧的问一下，为什么跟前妻离婚呢？在私生活方面不和谐，因为他睡觉的时候我正好在工作，我要休息的时候他已经差不多要早上开始上班了。后来这样憋着的话，生了一个病，他叫甲状腺结节。怪不得那么多人得结节都是憋的。有这方面。因为经历过围城里围城外，所以您觉得到底是婚姻的状态好，还是单身的状态好？还是婚姻的状态好。为什么呢？有时候你会感觉到无助，想倾诉给别人听。万一你在家昏倒，有个人帮你抱抱忧也是比较不错的。对，生病了应该是一个人最难过的时候。对，想做一个菜吧，做了很多，吃不了，一个人怎么吃？其实分享是一种快乐。是的。离婚了以后，你有没有反思过，他可能会给您下一段带来什么样的经验？在婚姻当中呢，会承诺很多为他做的事情，你都一一没有啊，下次吧。反正2个人在一起不可能分离，你给不了的那种回应，对女生来说是非常伤害的。这叫画大饼吧？因为我其实也是一个工匠，他带的东西都是我帮他做的，他就觉得，哎，结婚前都是你为我做的，为什么结婚后都是要我去买的？
为什么结婚之后就断崖式的变化？这个女孩已经是我的嘛，就随便了嘛。因为刚刚开始谈恋爱的时候是比较重的嘛，我怎么样，我对你很好，我一定要怎么样怎么样，比较忠心嘛。到了手之后就有点懈怠，反正明天做也可以嘛。去相亲你把条件都摆出来，人家跟你说你条件可以，但是没有长在我的审美点上。拜金女孩也看外貌的呀。我觉得不管是对于男生还是女生哈，可能我们现在暂时没有找到那个人，并不是你的错，而是因为喜欢你的那个人还没有到来。就这样，就是我们都是独一无二的。之后还对婚姻、对爱情有憧憬吗？当然是要有憧憬，那股力量是让你往前走的动力。也碰到喜欢的，在2021年的时候冲过这么一次。为了追他都做了什么事儿呢？用钱砸呗。这个听着好解气呀。朋友跟我说，你没有个1000万，你千万不要去。没有一个小目标就是没戏哈。生日的时候你送了几千块的东西，人家发了一个我还是喜欢某某哥送我的香水，人家都说另外有个哥了，你还咋弄？原来是用一点钱砸没用，得用大量的钱砸才有用。就是现在我们已经聊到了甜点时刻，这是个布朗尼，我们先来尝一下吧。其实我自己也做烘焙，也做甜点，还蛮喜欢做布朗尼的，因为它特别的巧克力。您觉得怎么样？蛮丝滑的。我觉得它有点过甜。对于我来说，我觉得一个巧克力甜品应该突出巧克力的这种苦味儿、香味儿啊，还有这种榛果味儿。Golden， 我们吃了这么一餐，你对我的第一印象怎么样？很可爱。我会选择下一次再见你。为什么？我想试吃一下你做的甜点，我们就去烘焙屋吧。看我是不是在吹牛是吧？我的答案是再见一面吧，因为我觉得 Golden 还是蛮有趣的，是一个让你觉得越了解越有味道的人。我是想看看你的工作室，其实我对匠人非常的崇拜，所以我想去工作室去探一探究竟，看看你的手艺，可以吗？ OK。生活需要仪式感，我是珍妮。